为什么会慢？为什么？那我好慢哦！为什么你那么慢呢、啊，路易吉？我动不了哎、欸，我按到底，我拉到底不行哎、欸。我也是。上下呢？上下呢？你要上下呢？还是你是左右？哦、啊，他是上下哦。啊，对啊，我都跟你讲上下呢。好，我懂了。你是斜斜的。我左右，你怎么没有反应？哎、欸，打人呐、啊！好扯哦！干什么？这是我的力宝宝 ，MOCO 在干嘛？宝宝，蓝色的宝宝比较可爱呀、啊。粉色的，小雨你的最爱，粉色的。粉色的，喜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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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不，讨厌，他刚刚其实粉红色占优势的说，可恶，对，最后一点点，真的是最后一秒哎、欸，室友头讨厌粉色，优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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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喜欢，跟你，哎，你的队友就是粉色，对啊，你粉，这是我队友，不会不会，优异鸡蛋。可以去叫车子了，说林园吗？哎、欸，林园不知道怎么叫车子。要买什么呢？ 哇你好像不够呢。哎、欸，你没有五块啊、哦！我想起来有事了。大家都那我刚刚输的还不错，但这个路易吉什么都没有。我什么都没有啊！全部都空的，只有一颗星星。哎、欸。好像进去不错、欸、你要进去吗？我要进去。完了，我这一无所有了、欸。没了。我什么都没有。全空了。有回归。哦，你可以给我投钱、啊，请给我其他人的钱吧。谁钱最多啊？哈哈哈哈哈。觉得小雨很会按这个、欸。这个我真的很不想按、欸，可是这个按你很会按呢、欸。啥用吗？我记得。有啦有啦，十七跟十四。哎、欸，你八，你怎么放少？快而已，好少。之前不都十几块？对啊，之前是七块，好像。我记得之前有一次我按满也是十几块。我怎么记得是十四、十七？还记错了？我有记得我看到七块。哎、欸，我中了！好扯！好扯！好扯！真的好扯哦！哎、欸，我有钱嘞！哇，十块了哎！对，我有钱嘞！好夸张哦！我也觉得好夸张哦！怎么又二十了？刚刚路上一堆人问他有没有钱，他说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然后走过之后，哎、欸，我好多钱哦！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BS 吗？对决啦！全部人哎、欸！全部了啦！多一点啦、啊！哦，快，小家子气 MOC 哦，他不能自己选呢、欸。他那就算是自己选，你自己跳的烂。我们要都是二十块。哪一个？弯来弯去，来弯去啊！跑酷那个吧。哪一个？啊，我不喜欢。我、哦、没有走迷宫啦、哦，走迷宫。哦，我看错了。啊你好棒哦！我就是说我不敢选那两个。可以可以，不害怕。太棒了！天哪！哎哎，喂，来来来来来来呀，嘿耶嘿！你们好稳哦，可以掉下去一下吗？讲完话就掉下去了我。啊！小雨可恶啊！差一点！哎呦！哎呦！好强！你们这太扯了！小雨都不讲话，很努力。不敢讲话，没讲话就不会玩这个。我跟小雨完全走，我跟小雨走一模一样的路，然后我就临门一脚，太紧张了，滑掉了。赚钱了！哇，不晓得我们刚刚如果没掉会怎样，可惜。亏三块，哎，好喽。哇，你有蛋！哇，你有蛋！哇，哇，你有买得到吗？买不到啊！
哇，姨父，哇，你可以在这之前呢。有刚刚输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啊，再来一次，笑死了。三块钱。看到最多20，哎，可恶，一块，啊，不是八千多啊，刚刚有5块，我7块，难道没有比你多吗？也是差不多啊。你刚刚那20块，我们28块呢，28呢，啊。哦，魔道术，魔道术，哎。啊。就忘记左右，哎，就是左右跳那个。对。哦，跳错会整个摔下去。OK。啊！太神奇了，杰克！要不我怎么不过去？我好像我自己在玩，好像在看那个很烂的 NPC 在玩。啊！我一直摔下去。有人都不讲话，我眼睛很干，我眼睛很干，我眼睛很干，我不敢眨眼。哇，好扯，好扯，好强哦！120呀，眼睛都不敢眨了，太猛了。我又赚2块，我真的是不上不下的。哎、欸，就没有 VS 了。哦，好酷哦！嗯，就没了。你甩个6以上就有了。哎！你跟我差不多嘛？我们。笑着就哭，我们怎么胖成这样？小雨，我要大爆炸！我要贴图，运气真差呢。那个是小雨运气超好的那个哦哦，那运气真的是运气游戏。我先去被炸了，我先去被炸了。那个真的是不管谁都没炸，就随便的，就是随便的。那一下都把我的颜色给按走了。哎，我是最后。搞不好我前面那个就爆了。哎呦！哎、欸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好可怕、啊，这个又超恐怖了啊！我要按 Moco 的颜色。哎呦！完了。哦，是哦，是。那个毒超级补的。哇 ！Moco， 我相信你。这应该是怪怪的，这个怪怪的。相信他就错啦，相信自己才对啊。真的吗？爆吧！完了完了完了！够了够了！真的相信相信我口一下，哇哦，信一下吧。好吧，我那看一下自己看看。哎、欸，不是吧？你太会了吧！好赞的、哦，躺赢了。小雨躺赢哎，你只有按一次吧？我只按一次。哎，笑我怪怪的。Moco，你的紫色真的很不得性哎。对啊。哇，好开心，好抱歉。巧克力没声音。他沉默了。DC 霸凌，他没有声音。哦，有可能，应该是。他有讲话吗？没有，他现在没有声音。等他一下。哎。他直接去拿宵夜了啦！啊，真的假的？放弃了，直接去拿宵夜了。啊，那我要甩了。好吧，那我们来洗贴图好了。哎，好像好主意耶，我们来洗一下贴图哦。就这样吗？不对，我在这装画面，我不能洗呀、啊，白痴！我要先甩。哦，你不行啊！来喽！就是那个，下次更好。我踩到了耶！哇，找一个。我还要看一下，查看地图，我剩几下？8、6步。就看要走哪里啊？你就看一下，反正就在那个圈圈那边走来走去。如果你走靠右边那边的话，就一个回圈回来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好，你回来了是不是？
什么？巧克力，刚没看到我们瞬间就结束那款游戏，Moco 马上按到炸弹，真的，他们两个都直接按到炸弹，太衰了，笑。啊，好难看哦！运气不是用在自己身上，你是让我们都被炸飞啊，小玉。我只按了一次，好开心。怎么绕了一圈？哎，又走回来又踩一次，我想要把它踩光。现在可以再多踩一次。踩到，这样比较我们有机会看到中间的嘛。我们才刚开始呢。对呀。哇，这边你要用脚钱了。对啊。好，买起来了。终于走到了。终于买到了。嗯。松西啊，西西。You got a star. Yeah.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哦，在哇，我要起点了，在刚起点那边，有远到。哎呦，说你想你可以吹，他就跑到左边，你就可以顺着走了。我不要，不然你就可以拿到、啊。大家都一样远，我干嘛？大家都一样远。不是你吹到左边，应该你最近呢。我不一定会到左边，他如果去上面的嘞，对不对？哦，左边有可能是喵哈先的，也有可能是喵哈。我现在都闪一步一步的呢，你想一下、喔。我现在走上班喽、喔。快要发射喽！快要发射喽！哇哦！原来这里是绕回来。对，那边是绕一圈。待会我会再踩一下。好哎、欸。哎。哇，十步哎、欸！我看一下，那边可以去踩一下。到哪裡？哇，你可以到中间去。那可以切西瓜。哎呀，九个十个那边。哦，我可以到这。嗯，好，往中间走好了。有人在偷逼我！哇，你这样子，哨子，哨子，哨子，对。我好像被有一块把他叫醒了。到底是彩衣人出事，还是到零的时候出事？要看那条道路的时候。我记得是零的时候。弄破气球。哎，我就不会射气球了，完了。你可以的，你可以的，射墙，碎。有射中吧？哎、欸，最后一个没射到、啊。第二次哎、欸，小雨第二次了，我记得你第二次了。你要连续两次不容易耶、欸。回避一切的气球，你好强哦、啊，小雨。超强的、欸，要怎么回避啊？教一下。善良弓箭呢、欸，小雨。哦，我们哎、欸，我当初没有真正体验这个游戏、欸。有啊，那时候是体验超困难版的。就那个、啊，就困难版，没有体验过正常版。哎呦！我妈妈下去吃什么、啊？我在后面看的有点痛苦，你知道吗？它有点远哎、欸。妈妈，你下去吃吃什么？面面。吃什么面？吃卤味的面。卤味的面是放什么？它是放咸面。好吗？他不是很爱聊天，他又突然变慢了耶，好扯、哦。对啊，啊，你们今天元宵有吃东西吗？我今天是元宵、哦。啊，对啊，今天元宵、啊。今天元宵节、啊，哎、欸，那你们有看那个吗？就是台北有那个无人机。无人机没有，那什么？那又是什么？就是他就是有灯会啊，然后他就说有一个无人机，台北灯会无人机，然后他就不是有一个主灯吗？那你们要记得眨眼睛哦。对，那结果你知道他的主灯是怎样吗？他的主灯是他有一个类似像是怎么有人是一直按跳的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他一直按跳，他也可以赢。没有。啊！你们同时，你们好强哦！第一名哦，你的屁股好看哦。哎、欸，你说主灯什么东西？我没听到。那个主灯就是它有一个
那个储存车它有一个什么很像是太空船的东西，然后他就说它是无人机，结果你知道它是怎样吗？它是拿吊车把它吊起来。